做他俩房都住他俩房的，要把他俩个一个人配不了，我不做个了能配了。哦，那俩房都住过。这湿的了啊，这玉米晒干了，晒干了啊，下面都脱了，都晒干了。脱的，这是老家那晒那地呢吗？你说家里头那玉米没脱了不是？啊，没脱。我这两天说他说一块来钱，一块来钱。这不给一块。啊，我说就是那好的一块来钱。啊，好的。湿的也是一块。好的是这样的。这个干啥呀？这啊，上买地受不了了。啊。卖几毛？这附近就是个五六毛钱，六七毛钱，盖住点吧。哦，这样。盖住不是又犯潮了？不潮。大哥，那是你的。今年高粱多少钱？知道不？高粱。啊。高粱几？啊？一块一。高粱今年才一块一，今年这高粱一下又跌价了啊。啊，真是人们去年就好了一年，去年前年可能也可以。你们村里头这个大户种了不是150来亩高粱了？就那个种谷子那个。压庄那会儿，压10来亩。啊，他450亩地了吗？我说今年种高粱还不如都种成玉米了啊、哦。那点是你的。谁的？哪俩的？你俩伙的。啊、嗯。你俩伙种的地。那叫是哥的，再叫他的，那叫俩是伙的。啊，还有你的、我的、伙的啊。啊。哎呀，这个村的人们种地的人多啊，都不少了。种地不挣钱。大哥种的啥？也是玉米。玉米高粱。高粱卖了没？卖了。多少钱卖了？1.1块。野生高粱最低一块八。我记得去年刚收上就一个劲儿涨嘛，1.5、1.6，最后他们说2块多了嘛。这咋都给你？这期不专门，像那晒晒那个推推的。那两天下雨晒估计啊。啊？晒了吧？晒晒牙也行。啊？快不了咋办？又想养猪呀？这两天猪估计便宜，买吧。啊，今年猪肉跌价，小猪崽肯定便宜。明天1度到-11度，明天还有小雪了。嗯，快晒一晒吧，晒完堆起来不是不容易捂，这也不过干了差不多啊。这个大哥也是种粮大户，你种多少地，大哥？种有200来亩。种的200亩啥东西？也是玉米，卖了没？没弄。今年没种高粱。种配了。你们这玉米都堆到哪儿去？嗯。也没挖起来架啊。挖，没架，要架起都捂不牢了。哦，架起来就好了。你们那机器收完那个，又不又再回来再扒皮了？还得留。扒不干净啊！啊，今年天灾，那今年的勇气。今年的这天灾啊！今年都贵了。啊？挺贵。啥东西？玉米啊？地贵。啊，地包人家都贵。啊。因为去年这两年玉米去年长起来了，所以今年包地也贵。包亩600，一亩地合下合1000。啊，一亩地包600了。啊。那边水费又贵。你们是三个人合伙种了多少？种150亩，三个人合伙种150亩，啊、这150亩种的啥？高粱吗？都是高粱。啊，哦、一人赔100块钱。种玉米没？150亩地。没玉米，咱一亩菜，啥也种，咱们干着种干着。哦，那玉米是自己个人跟个人的啊。啊，玉米没活。啊，玉米没活的。你算了，不带活，活三子刚吃一多。哦，你玉米种了多少亩地？
左右一点五六十亩。哎呀，我就太了不得，今年一共就是八九百斤菜就够了，留个二点几个。三个人，高粱还是挺好卖啊。可卖是可卖，这今年做加便宜。便宜嘛。亩地合一千一吗？啥合一千一？那种的花费。成本啊。成本。哦，你一亩地大概九百来斤。那少九百了，最多合八百，八百十五估计最多。啊，你配一碗，也糊上带鸡的。完后三个人还可忙了。三个人就不算工钱了，就剩下就佣人，最起码得交三税吧。啊，交三税就够那个省了，就三十多了。一亩地。啊。交税费，这个不算花费，种的省算下来可合一千一亩地。雇人收，雇人种。啊。嘿嘿嘿。那夏天锄的时候咋锄了？锄点大秧，我他俩放的，我做他俩放的。要把他俩搁一根儿配不了，我不做搁了能配了。哦，那俩放都祝福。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。三个人忙忙来来，一年没捞钱。一个人拍一万块钱。哎呀，捞点雨水吧，你看这雨水。啊，这个沤成这样了，这呀，玉米是一点没买了啊。你们三个人玉米都在一块发的了。嗯。都在一块。他俩人差不多也咋是一个人150来亩玉米，他俩应该有那个啥，他俩加起也应该有，就是个人的地，嗯，俩人应该有200亩地估计，俩人啊，嗯，你得了，得快湿的就这两天卖了他，得上九毛二呗，也上早就没了，哦，也上八毛六那儿，来早就没了，哦，八毛六八毛多就卖了，嗯，今年八毛六，去年种了几亩？去年80来亩。你个人种的，80来亩玉米，嗯，去年收，去年还可以啊，哦，去年可以，没种高粱吗？去年你们三个人合伙没？没，他们也是两个人合伙。他，你也是他俩合伙，嗯，今年是你跟他们合伙。嗯。哦。今年背了，今年捞不着钱儿。啊，这个行情真是不好掌握，你说差得太远了。去年最高2块，今年1.1，你这不能种了，打工过年不种地，要不和他俩伙，和他俩伙更亏得多。啊，玉米他俩还火了点玉米。嗯，俺可怜，俺三个人还有火点玉米了。啊，三个人还有火的点玉米，他俩还火的点玉米。我咋给他俩？我不要了，我都咋给他俩？大哥，你多大岁数了？51了。啊，这50来岁还行，能受得动啊。受不了，我咋都不吃不喝了？你一家子。啊，就是。你也好来闹个。50来岁，孩子这个要钱费钱的时候。你老好天不冷不一些，老不动。啊，说今年老是不上动是吧？不动，你能干点鱼种干不？就容易坏啊。嗯。这个地种地也是，明年不种了。种啥种算了吧。自己不合伙，自己也不种了。种啥种不种了，不跟他俩种了，什么不种了。他俩富就是俩富。